第五个问题，就是海外、海内外许多同学虔诚到此来拜访老法师，有些请求老法师题字，他们的诚心虽然令人感动，但静心观察与我们所接到某些投诉的电话，我们发现其中确有些人请求题字是别有用心。借老法师名义化缘而来，另外有些在指定题写过世的对联、法语公司、这个商店名称等呢，数量不少。请问，这个承接这一些请求的义工应如何处理？这个事情是很麻烦。那么来了呢，又不能不应酬，不应酬是我们架子太大了。啊，可是应酬呢，确确实实是很费精神的，啊，这个很费时间的一些事情。那么借用名义，别有用心呢，确实有，可能很多。啊，我们国家宗教局的叶局长。啊，有一次到香港来的时候，他约我吃早饭，啊，在他住的旅馆里面，啊，就给我谈到这个问题，国内确实有不少，啊，借我名义的时候做不如法的事情，哎，他说这些你都不要管，你不知道，这些呢，由我们国家来处理。啊，所以我在晓得这个事情还不是少数。啊，那么既然国家知道了，这是一桩好事情。所以这是都不是真正学佛的心态呀，这是假学佛了，借佛的名义来招摇撞骗的。他不懂得因果，如果懂得因果呢，绝对不会做这个事情。不知道因果啊，所以以后遇到这些事情，我们要斟酌啊。那么最好呢，是有人介绍，没有人介绍，我们都一开就不接受了啊。有人介绍呢，这介绍人负责因果责任。这个比较上好一点啊，那么好好研究研究这个事情能不能这样做法啊。